不是的，免费的，一个抖币一百人气票吧，那个也便宜啊，一个抖币一百人气票的话。请小西妹唱歌，好，小西唱个歌吧，小西。好，唱个探花郎哥的歌吧。好，唱探花郎哥的歌，好。他是探花郎哥有没有来？探花郎来了，探花郎哥来了就唱，探花郎哥不来就不唱。小西唱歌好听，这个还可以，这样子的话可以给他加点担子了，可以让他学新歌了。探花郎哥都来了，探花郎哥没有来给他推荐新歌吗？
哎，他是不是偏他的爱好叫偏散啊什么？散。没人都去掀到偏卖了。对。嗯，等那个在蹲到给他掀一。你傻说他想独行客哥来看看，他想问独行客哥，独行客哥康复了没有，身体好了没有，独行客哥生病了好了没有。你傻还是有心啊，他记得独行客哥前天去打吊水了。幺妹，还不如阿广给你寄几副老挝膏药，老挝的膏药好像也是我们中国过去的。阿广要表扬有上进心的妹子，对。小西会唱歌，这个鸡鸭不会唱歌，鸡鸭。你笑什么？啊，我看老哥是老哥是哈。文刚哥小戏不错，对。老哥阿广应该拿手机操作一下，给兄弟们看看怎么送免费人情粉。不是要那个点那个灯牌才能有吗？我没有灯牌，我自己点不了自己的灯牌，我有个演示不了啊。中凡西西跟中跟我才没多久啊，十几天吧。哎，几要唱首歌啊，好，让他唱一首看看。前面这个是新来的，对。老哥告诉你一个啥，独行客大哥身体康复了，我们两个走去观察穿矿。老哥半夜睡睡，我还怕帮他一啥，啊，独行客哥少了，那怂狂样嘛，心狂。你半夜睡睡啊，不能睡啊。他说独行客哥要还要过一年才来，老哥他不信你。鸡鸭唱，鸡鸭唱歌看看跟米莎比，看是不是半斤八两。鸡要加油。ฉันยิ่งมั่นใจจะต้อง
ับมือใจแนบใจเคียงเธอยามพบเจอปัญหาไม่เป็นไรถึงในไม้สองคันฝันกันยาวไกลขอแต่เธอ吉雅唱歌好听。大哥们，吉雅唱歌好吗？大哥们，吉雅唱歌好吗？你少问的啊。老个女人点皮比男人点票，我们男人胡子上点皮露出来了，女人没有。吉雅有进步，有进步，勇气可嘉。就是要点票才吃得够。怎么了？他看到这个普萨卡的这个音乐，他马上把它关了。他还珍惜，他说要跳这个音乐给独行客哥看。他说独行客哥不来，他不跳。中法 PK， 中法兄弟，你支持我们打 PK 是吗？你来爆场撑场子吗？你唱场子我可以聊，找个直播间，兄弟。桃花三月红满天，前排是一个叫阿西啊，一个叫你傻。那我躺那边排，他可能是是吉亚，可能是啊你傻。阿广要教吉亚练气，深呼吸，多练练，很快见效。嗯。腰着杜鑫哥哥腰伤了是吧？把杜鑫哥哥接腰。嗯，欢迎下东一个没发现试试吧。我是开玩笑的。欢迎永旺哥。让茶妹小西带着，现在不尴尬了。嗯。靖远有中老铁路之歌吗？我看一下有没有啊。塞纳河畔看漫步的行人，我在中老铁路之歌。我快不顾了，这么快天啊！出发了。他说他听顾宝的声音，他说还是可以啊。这是偏力偏乐飞，哎，偏昆妹。这是中岛铁路的歌曲啊。坐着火车去老挝。妖娆好开心，今天特别开心。为什么妖娆？为什么今天这么开心嘛？妖娆放片，但是妖娆唱歌好听吗？妖娆唱歌是好听啊。他说你，彩彩妹说还没有听过。要来唱不唱歌嘛？阿广做新房子吗？没有做啊，没做新房子。哎，嗯，这个他说这个歌是中老铁路歌曲，是老挝人和中国人一起唱的。阿广要忍住性可开 ，OK。音乐开大一点、啊。要是今天显得好的走遍。
还带一点播音的呢。这首歌回去可以学一学，其实这首歌不是很好听的。哎，他这个离啥面前？跟一天怕是啥面前？怕是哪？江南哪去了？江南。这个家伙，他说：“丽莎，我能不能向你求婚？”丽莎说：“我有男朋友啦。”丽莎有男朋友了啊！不要想了。鸡呀，他说鸡呀。他说鸡还没有。要了，今天不方便，改天唱来吓死你。要了吧，莫莉，莫莉蜜月，特么放天。啊，我跟他们妹子们说了，他说好的。他说要了，唱歌好听，对。谢谢陈清新的点赞，家们帮忙点赞。这个丽莎安排个彩礼啊，丽莎。看嘛在巴松了汤改过吧摩的喏好踩着麦克小心唱歌 OK 看港班过吧改宇君他说唱歌给妖娆小姐姐听不到这老外人都认识泰语啊只要上学的都认识引导安排表演了对你傻的男朋友怎么是老挝人呢是大名鼎鼎的大哥怎么会是老挝人呢老哥问你傻男朋友非你傻面困老啊快不明他东西哥哥都不知道吗他刚才跟那个刚才这个丽莎跟那个跟吉亚刚才说这个人打了句泰语什么意思丽莎说他有丽莎有男朋友了哎他说东西快哥你要手脚快一点哦他说有人向他求婚了雅致来女子王子弟子新加坡总统府小秘书去秘书王子的时候完了欢迎吴哥
谢谢小溪，谢谢采茶妹，茶妹的声音洪亮。感叹号阿广直播间是老魏的黄埔军校，培养的人才不少，但追随校长的不多。怎么了？说什么？他说这个彩他们的衣服有大了一点。彩他们在老挝邀你哦，我在中国都听到了。桃花大哥找到什么新的工作？桃花大哥，老哥，他说他今天白吗？不，今天不嗨吧，老哥。这个好运来，这个可以啊。你少说他，好羡慕彩彩妹，男朋友天天来看他。这个，彩彩妹开玩笑说，妮莎，你给点红包给笑过哥嘛，让他去叫。静源，阿文找到什么？静源，就是那个中南铁路那个版本吗？那不好听啊。卡不卡家人们？我这手机怎么有点卡？相逢哥，你咋跳舞？好，可以啊，你咋跳个舞吧。桃花哥，你三个月没来我的直播间了，兄弟。你是男版的是好运来还是什么歌？
你好，大哥。哎，你好，老徐。怎么着？你怎么玩啊，哥？你说。想你了，就跟你见面嘛。咱俩，打一把那个什么吧。打把什么？你是不是在凤山湾呢？对呀、啊。我们输了，明天我去找你，你带上你的妹子，我带上我的妹子，然后一起吃烧烤。你输了， okay. 谁买单？你谁输谁买单 ？OK， 行不行？可以。啊？啊，可以啊。就是说，你输了，你来找我。啊，对，我输了，我去找你。嗯嗯，好，我输了，我去找你。啊 ，OK。可以 ，OK， 就是吃烧烤。啊，对。行 ，OK。行不行？行。你真敢接啊？这个怎么不敢接啊？这我的一神呐、啊！我在拉帮啊！你在拉帮？你不是在全快吗？没有，没有，没有。你去拉帮了？咱还是玩点那个娱乐的吧，好吧？你是搞了个烟雾弹？你说你在全快啊？哎呀，你懂就行了。嗯 ，OK。何必说出来呢？那我们搞娱乐，搞什么娱乐的？还是谁输了三十个俯卧撑吧，30个，我们两个人在做是吗？啊，对。OK， 你要做多位 啊，你不要做的不标准啊，我做的好标准的。行。嗯。啊，那就闭麦开始了。啊 ，OK。OK。你跳个舞吧，你还没跳。啊？你跳舞吧。我喊麦。啊，那个彩彩妹喊麦。欢迎空城小姐姐，空城小姐姐你好。家人们，30个俯卧撑，家人们救我一下。我不是跳舞，我是做俯卧撑啊。广州城哥，400人气吗？对面吗？
沉沉不住水，我叫消防员来救我。是的，老许是吧？对对。谢谢各位大哥的小心心，棒棒糖。欢迎福建原委实验学校。你会爱我吗？你会爱我吗？如果我是 DJ， 你会爱我？你，好，谢谢。
神小姐姐，感谢护神小姐姐，谢谢，谢谢八九哥，感谢八九哥，谢谢，谢谢甘肃熊哥，感谢甘肃熊哥，谢谢，谢谢快乐哥，感谢快乐哥，谢谢，谢谢五阿哥，感谢五阿哥，谢谢，谢谢上峰哥，感谢上峰哥，谢谢。谢谢少东叶哥，感谢少东叶哥，谢谢，谢谢你是王子感谢，感谢你是王子小姐姐，谢谢，谢谢永旺哥，感谢永旺哥，谢谢，谢谢松仔哥，感谢松仔哥，谢谢，感谢欧玉大哥对妈妈的支持，谢谢，谢谢大哥们威武霸气，谢谢，谢谢大哥们威武霸气。那个何苦来王子，让他锻炼一下身体。欢迎我是谁，欢迎哥。陈总，哎，我在，能听到。那我明天给你第九号，明天咱们再联系好吧。嗯 OK， 拜拜拜拜拜。不算是老许尊，放个背景音乐吧。